人说呢，孩子啊是天赐人间的礼物，他们像精灵一样降临到千家万户，给世界带来了快乐和温馨。可是现在有一个小精灵，他在降临人间第五天，就遭遇了毁容的不幸。2月4号，于悦彤出生在内蒙古呼伦贝尔市阿荣旗。昨天中午，小悦彤的小脸蛋儿被咬了，胳膊上还有血，是这个血，就是那天穿的那件衣服。而咬伤小悦彤的，竟然是她的亲生妈妈。起来就把这孩子就一扑棱就往地下扔，正好这功夫跟我嫂子进屋看，完了就接住了，要不就得摔掉地，就得摔死了。特别这脸那块就咬一个，正好是他这一个口的口印儿。你这吃东西就是上牙和下牙齿的力量不一样，那上边啃的不点儿，啃掉一层皮，底下就往上兜，使劲就弯一屁股肉去。就先切孩子，咬一下完把孩子。叼起来了，这个肉就叼到嘴里后，他就吃了，好像是就嚼了，完了就找不着了就。于泽军和姐姐朱桂清抱着小悦彤从内蒙古阿荣旗辗转来到哈医大二院。他是昨天晚上过来的，口腔外科大致的给他那个伤口，外科医生已经给他处理了。然后这孩子就发现他除了那个脸部的外伤之外，还黄疸特别厉害。就治疗上，一方面是给他退黄，另外一个就是控制感染，然后联合外科来进行给他每天来给他换药。医生说，现在最大的任务就是不让小悦彤的小脸蛋出现继发感染。就说来那一阵儿，我就心里一点缝都没有，愁死了。他在家还犯着病，完了还没好呢。他们母亲现在是今年39岁，这是第二胎，砸东西啥的，就是像那啥似的，完挺就是邻居大伙都帮忙，现在给看着呢，家里没有人照顾。于泽军说，他和爱人有个19岁的儿子，先天智障，夫妻俩有了小悦彤之后格外高兴。哎，像人家正常的话，不可能这大岁数还要一个，你就是说像那些干啥呀？多大的经济负担呢？人家条件又不好，现在手里都基本能够吃饭的钱了。你剩多少钱的身上？剩个几百块钱呗。44岁的余泽军说，爱人2月4号接受完剖宫产就一直失眠，没想到引发了这么严重的产后抑郁症。调查数据显示，我国产后抑郁症发病率在5%到10%之间，多数在产后6周内发病，轻者悲伤、烦躁、易怒，重者产生幻觉或者出现自杀行为。不过因为产后抑郁伤害孩子的产妇还是少数，亲生受到伤害的话确实也有，但是被自己家人伤害这是第一，这是我的第一。她是个小女孩，你说将来那个这个脸部，你说都挺，将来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呢。这看那孩子，哎妈呀，我都直掉眼泪呀，那肉都掉下来了，我心里直翻个，你说让大伙都帮帮她吧。刚才我们看了这小悦彤的小脸蛋啊，留下了那么大那么深的一个口子，应该是个洞吧，让人真是揪心呐。现在啊，怜悯的话心疼的话都是多余的。我想说呢，一个刚来到人间的宝贝，谁都不忍心看着他继续忍受这样的创伤和痛苦。如果说您能帮助小悦彤的话，